欢迎来到回老师说唱歌频道。学唱歌练唱歌，总是感觉不到自己的提高和进步，身上往往有这几个特征，如果发现你一定要改掉，越早改掉越快改掉越好，特别是第二、第五、第六种。如果你身上存在其中的一种，就直接会令你功亏一篑，你听完就知道了。首先这第一种就是对自己缺乏耐心，能唱好的句子就暗自窃喜，而遇到自己过不去的乐句就怨天怨地怨歌曲，还怨自己没长一副好嗓子，这种心理一定要打消。在这里我告诉你，只要你会说话，嗓子没毛病，听觉没有问题，在这个时代每个人都能够找到自己适合的歌曲，都能够唱好它。那是我小时候常坐在父亲肩头，父亲是儿那登天的梯，父亲是那拉车的牛。像这样的乐句，你不单是要把歌曲唱对，而且要把歌词唱清晰，还要加上你的语气。忘不了粗茶淡饭将我养大，忘不了一声长叹半壶老酒。用舌头去完成这个酒字，半壶老酒。所以对于唱歌来讲，不是把歌唱下来就可以了，要多一点耐心，要把歌唱得情真意切。等我长大后，山里孩子往外走，低音要高唱，嘴放松，山里孩子往外走。只有保持这种状态，才能令自己的声音通畅，才不会从低音到高音的时候有卡顿的状况。想儿是一封家书，千里写叮嘱，急兮缓呼。盼儿是一代门檐，满天数星斗。保持在高位置上。所以我说，在学习练习唱歌时，一定要多给自己点耐心，把你的气声字都要做到位，这样的歌声才能既感动自己，又感动你的听众啊。这第二种就是遇到唱歌有难度的乐句总想躲避。每首歌它都有高潮部分，都会有高音、强音、长音或者很低的音，躲是躲不掉的，要通过有效的方法来解决，并加以不断的练习和强化。都说养儿能防老，可你再苦再累不张口。请你相信，人家能做到，能唱得自然，那是方法状态得当，你只要踏实下来练就对了。儿时有情歌一曲，何泪长，愿天下父母平安度春秋。像父亲这首歌，其实整首歌起伏不是很大，一直都是娓娓道来，表现一种思念的情怀。如果你觉得还是有困难，唱不下来，做不好，就是下的功夫不够，方法不对。还有这第三种，就是明明心里想做好，但他的表现却总是一种开玩笑的形态，练唱歌总是嘻嘻哈哈，你这样其实就是心虚，对自己不负责任的表现。唱歌我们是要放松，放松是必要的，但专心用心也是必须的。另外这第四种，就是总想找那些个简单的容易唱的歌曲。这样的歌有吗？有，就比如这首歌真的不是很难。在这里呢，我建议你要选择自己喜欢的，还要有利于自己提高的歌，而且通过唱歌运用方法解决一到两个问题，这样才可以不断的进步和提高。这第五种就是墙头草，这样对那样也好，这也学那也练，没有一个明确的学习目的和方向。就比如这首歌曲，你开始明明是要解决气息的问题，
结果练着练着又去练习咬字了。你这样没有条理，练到最后还是哪个问题都没有解决，还是一团糟。这第六种就是练习唱歌，学习唱歌无厘头，没有一个系统的歌唱意识，练了半天还是练到哪儿算哪儿。你要知道，所有唱歌好听的人，看似轻松的表现，其真实的过程都是先想到才做到，都是先计划好才做好的。请你记住，唱歌既是脑力的，也是体力的，是共同协作的结果。如果你对唱歌还没有一个系统的认知，不知道学习唱歌、练习唱歌的程序和顺序，就请你订阅我的专栏，跟着系统的学习一遍，十节课，每节课练习五天，有问题私信我，让自己条理清晰的一步一个台阶逐步提高。我是回老师，学唱歌慢慢来会比较快。